从高中到现在一直都没有帮我妈做过任何衣服或帽子，她也会很常念我很久。自己本身是不喜欢穿一模一样的衣服出门的，我想要做出一个系列是相似但是不相同，也代表着之间是有连结性的。我们是不同的个体，也有不一样的个性，适合的东西不一样，所以我就用了版型不一样的配色去做分别。黑灰拼接是因为穿搭都是比较偏向这种色调的，精灵帽、姑姑帽、探险帽，但我妈没有出门的时候拿来戴。然后自从做这顶帽子之后，她出门就都戴这顶，就说你怎么现在都戴这个？她就说因为这顶就遮阳效果很好，就是后面也可以遮，她觉得很方便。影片我主要就是想强调亲子、母子、朋友都可以相关的连结，但是也有不同的独特性。记得其中一面的设计留给自己，因为这是双面的。既然我们一面已经做的是相似款，那另外一面最重要的就是要做自己喜欢的，很重要哦。